这种5级能效的空调真的很费电吗？看我这台就知道答案了，是5级能效的一台单冷空调，已经用了3、4年了。现在来看最准确的数据就是这个国家电网 APP 上面的，毕竟我们平时交的电费就是按照这上面的用电量。这是去年和前年的总用电量，分别是610块钱1117度和602块钱1102度。每年的电费和用电总量还是比较稳定的。可以看出6、7、8月用电较多，就是因为有空调。那下面我们做一个计算，可以看到这3个月每月的用电量，那用1年的总用电量减掉夏天这3个月的，然后除以剩下的9个月，就是平均每个月会用71度电。这个数据还是比较准确的，基本上每个月都是70度左右。现在知道每个月基础用电都要有71度，那么夏天3个月的总用电量减掉这3个月的基础用电量，得出3个月空调用电268度，268再除以3，就是每个月空调用电89度点33，除以30，每一天2.97，差一点是3度电。那我们再用同样的方法算一下2023年的，算好了，用同样的方法算出了2023年平均每天空调用掉2.42度，跟2024年的2.97度还是差不多的。平均来看的话，这个空调一天也就用电3度左右，基本上每天开空调的时间都在12小时左右。大家也可以通过我这种方法计算一下你的空调用电量怎么样。我这台是单冷的5级能效的空调，实际耗电量并没有想象中那么大，每天用空调的时间最少也在12个小时以上。夏天也正好是暑假的时候，每天孩子几乎都在家。这种单冷的又是5级能效的空调，本身空调价格就便宜，确实有的空调更省电，但是空调的价格也会相对高，这样综合算下来，其实差距真的并不是很大。以前看新闻会看到很多人为了避暑会去商场、去书店去蹭空调去，一天3度电，电费也就1块5、2块的，真没必要这么做。想想来回的油费得多少，我觉得大部分的空调真的是没有想象中那么费电，与其出门蹭空调，真不如在家吹空调。